一台休旅车缓缓停在白线内，但一不小心撞倒了停在前面李先生的机车。机车动了一下，倒在地上。休旅车驾驶一下车，小跑步过去，以为要赶快扶起来，但没想到却是当作若无其事，就这样走去买早餐。当时机车就停在这里，但没有想到后方的轿车在停车时不小心把它撞倒了，却没把它扶起来，让机车车主相当生气。李先生事后调监视器一看，把整个过程PO上网，说道：驾驶把别人的机车撞倒，连签都不签，吃完早餐若无其事的开走。而附近邻居也表示，因为早餐店的生意很好，民众停车停出许多问题。今天早餐店生意很好啊，所以说来这边停车人很多，他都乱停，他也不管人家做生意还怎么样，他就是停在这里就去那边买早餐。因为白线以内可以停车，但是前面就是早餐店，临近公车站，许多民众抢停在白线以内，往往都会有乱停现象。不过撞倒路边的机车，可别以为拍拍屁股走人就没事。处罚1-3000，至于其那个民众的财产毁损，我们也会一并的移送。这个算肇事逃逸，因为没有依规定的方式来报警处理。影片一PO上网，原本事后不理的驾驶也赶快跟李先生联络，并且道歉说愿意赔偿，双方现在也已经达成和解。只是民众下次遇到类似的情形，别想直接走人，要不然可能会被警方依照肇事逃逸开罚送办。东森新闻严凯旭、赖正凯在新北市采访报道。